哦，啊，不，今天天气晴朗，阳光明媚。哎呀，我的这两只猫养这么大都没给它们称过体重的，也不知它们多重。我今天给它们两个称一下，看它们两个有多重。先来称一下我自己的体重，65.8公斤。OK， 记住了，65.8。现在来称一下两只猫的体重，74.4公斤，74.4公斤，挺沉的。哎呦！别抓我！哎呦，74.4减65.8，74.4减65.8，74减65.8，74.4减65.8，9公斤，诶，9公斤，对，9公斤，74.4减74.4减65.8，515.9，9公斤嘛，差不多9公斤，就一只猫4.5公斤，就一只猫9斤差不多，一只猫9斤差不多，刚好这体重。它们虽然说看着它不胖，但是也不瘦，最标准的，太胖了不好，太瘦了也不好，可以，一只猫9斤。今天来继续在家里炒菜吃，昨天煮的饭呢还剩一点点，但是这点又不够，再加一点米筋进去煮吧，这样子的话就差不多了。昨天吃了个胡萝卜片炒肉，今天整个胡萝卜丝炒肉，继续补充营养。啊，这块30块钱的肉真的，我起码我能吃半个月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，来，先来气死一口。今天是胡萝卜丝盖浇饭，老香了，兄弟们。第一口，兄弟们先吃。香，跟我炒的，一点都不比外面吃的快感差。等一口。差不多了，还9分饱，剩下的喂狗。fish 兄弟们，哎呀，来吧，给我东西，老香了，我的个妈，这么多肉，哎呦，哇，吃吧。
嘿，这个狗它今天它没啥胃口嘛，看样子，没胃口就算了，啥都别吃了，给它收起来。这个也不给它吃了，这个我拿下去给那个小流浪狗吃去。来，哎我去！你看这个狗，它天天在家里面吃剩饭剩菜的，它就对这些不感兴趣。要是狗粮，它立马就选了。你看这个狗就啥都吃，一是因为它是只要有的吃它就吃，但是这个东西